好来，感谢哈，感谢大家哈。这个进前吼，咱这个小美哈，在讲的这个访道这两年哈，确实是她说的很好哦，大家会记住啊。原本时间那边较充裕哦，是要麻烦小美去讲这边访道啦。哦，防是一个眼一个方嘛，哦，道是一个走一个手，哦，一个手一个手，哦，这是咱这个中国文字哦，蕴含足水的这个所在，哦，嘛是意义足深远的这个所在啦，哦，实际上那个当伫咧这个访道这两个字，哦，言行放手这四个字，哦，咱做多给它看哦，事实上我们也是可以悟出一番哦非常好的这个道理，哦，好，来访道，吼，之前咱讲过啦，吼，即马就还佫有时间，吼，伫咧即几所在遮吼，咱来讲到因两个吼，因两个各分前程吼，先成佛后度众生，或是先度众生后成佛吼，伫咧遮看吼，因为两个人的即个结果，吼，即个结果咱拢了解嘛吼，所以咱真相，咱真肯定真相信的是讲，即两个方法拢袂歹吼，即两个方法拢袂歹。但是如果啦吼，如果若无即个附记吼，刘正成访道的时候，可能答案就无一定是咱即马所讲安尼，感觉两个拢袂歹。头拄仔咱咧讲即个道，吼，咧讲即个力吼，据理力争啊。咧讲即个力，据理力争哦，在争这个理。咱咧修道方面哦，很容易陷入争这一个理。到底是要先安那？先度众生后成佛，还是要先成佛后度众生？我看这个议题若弹出来了后吼，可能大家讲咧三讲三个，还佫讲袂了啦，吼，各执一理嘛，吼，各执一理啦，吼，讲袂了吼，所以在刘正明也好，在这个王善人吼，也好吼，你看因两个所表现出来迄个，咱讲对这一个道的一个圆融，对道的这一个吼，咱讲这个啥，这个正等吼，这个平等吼，你看因的这个啥互相尊重度啊，这尔啊悬。哦，袂因为讲安尼就感觉你安尼较毋好，就爱安那较好哦。哦，无啦，即摆都啥物啊？咱定咧讲即句啥？恶劫时期吼，这爱紧度众生啦吼。外王成，内成就成吼。是讲内成爱先修吼，内成成，外王才会成安尼吼。但是因两个无伫咧遮起任何争执，无伫咧遮起任何争执。你是会当互相即个尊重，这对咱来讲吼，是一个真好的启示，真好的启示，吼，毋是干那伫咧即两句啦，又要讲的意思就是讲吼，在每一个人的即个修道的即个道理内底吼，拢有伊的即个修道的方式，参伊的道理内底吼，非常即个咱讲非常尊贵的即个所在，咱是毋是会当？来尊重，会当真正正定正觉吼，也就是讲因两个吼，伫咧即个阶段，两个拢感觉讲修持的方式无共，两个拢希望向成佛即条路要行。但是当因的即个心已经有法度大家正定正觉的时阵吼，这上就已经成佛啦。但是即个正定正觉毋是口号啦吼，常常咧讲吼，真正的正定。除了平等以外，就是爱真正平等。对任何人拢真正平等，对任何人拢真正平等，对任何人的意见拢真正平等，拢真正平等。吼，这是咱修道内底吼，咱自己吼真需要的即个所在。即个所在也是伫咧咱来讲，即个刘正成吼，伊最后吼。
要来这个自焚的时候，要来自焚的时候，你看伊后壁所讲的讲安那本性没有我，本性没有我焉我现法身？本性无我本性无我虽然咱安尼修但是认真讲来，咱本身咱每一个人对这个咱自己的这个我我们还是丢弃不掉真正咱讲要像后纸迄篇内底所讲安那咱会当安那毋是据理力争改为真不是啊。咱甲看头出来讲这115页倒数第2行下骹遮，倒115页倒数第2行下骹遮把真理的心改为真不是，毋是钱啥物人对啦钱啥物人对，对错真心不笨这个物件真困难，这个物件真困难，就是我的讲法对，我的道理对，我的做法对，但是安那，你无法度接受，你无愿意，你会生气，是我的问题。这才是真正真不是而不是讲我安尼无啥物唔对，安尼做法才对，我的想法才对，我的修的方法才对，这种东西，只要对方无愿意，对方无法度接受，对方产生着这个亲愤之心，就是咱的问题，就是咱的问题，这才是真正在这个刘正成。安那要自焚内底，伊讲本性无我。咱咧修这个自性本性咱有当着咧甲这个自性本性这个自残本嘛是伤过强调。所以实际上较爱讲的是拢爱讲这个较爱讲是讲这个。所以伊这个运虚虚嘛是无虚嘛是。运是运养伊这运是运养这个运养这个虚所以伊会当想到这刘正成伊的法名是运虚嘛伊会当想到也是伫咧遮，也是伫咧遮，然后伊还佫真惯骗还佫真惯骗伊是安那欲事时日伊要圆寂的时候是欲事时日而且是安那自起自焚伊毋是互烧伊是家己徛去迄个顶悬，家己徛去迄个顶悬，叫人点火甲烧。这是真真正正，大家本性没有我，真正正大家本性没有我。那像伊即个较头前才所讲的。这个歌利王同款，歌利王，你甲这个释迦牟尼佛的精神，你甲站骹站手的时候，这个释迦牟尼佛连眉头连皱一下都没有，连对于三星万土心都无，那是搞尾四大天龙看袂落去四大天龙安尼大大个安尼法杖断落了，规个安尼大地规个动摇给断落了，这个歌利王才惊着。才惊着，若无即个释迦牟尼叫斩骹叫斩手，释迦牟尼佛是共款笑笑，咱讲笑笑伫遐亲像即个刘正成，要烧，伊毋是无喘气，毋是无意识，连脱去的才要烧伊是人佫清醒的时候，徛伫台仔顶，准备要烧。所以。伊是叫人甲烧，还是家己要烧？伊是叫人甲烧，伊是叫人甲烧。自焚应该家己点的烧，家己烧嘛。自焚本身家己烧嘛。自焚是家己烧，但是伫咧遮
伊是叫人家烧，因为伊在即个仪式佛教伊到尾出家嘛，在即个佛教内底要即个讲做啥涂啥物啊？涂皮啊，嘿啊，伊要来焚化的时候，迄个仪式是真重要，迄个仪式是真重要因爱做足侪即个前置作业的代志爱做足侪前置作业的代志。所以毋是像咱咧讲看迄个控伊家己招倒倒咧点家己烧根本不是这样。所以你看伊咧烧的时阵马上烟火现法身啊，迄个丈八金刚啊，伊的迄个法身丈八金刚伫咧迄个烟火之中伊就现出，烟火之中伊就现出。实际上火一点落伊的灵就差不多脱来，伊迄灵就差不多脱掉了，就现出着伊的即个丈八金刚，丈八金刚，所以咧边啊，你甲看，伊所讲的丈八法身从烟火中冉冉升空，围观四众纷纷顶礼，是真侪人是真侪人真侪人所以伊即个咧烧是以浴室在伊浴室时日内底自起自焚自己自焚内底所产生的即个影响所产生的即个影响咱进前有咧讲即个啥迄个法性分相呀，分身有自身有分法身相自身法身相咧即个物件真趣味即个香咱讲迄个烟呐迄个烟烟道迄个烟咱讲迄个香烟也好，烟道迄个烟也好伊的物件只有往上，它没有往下。香咱点到迄个香薰伊是敢若往上飘啊，往上飘，它不会往下。也就是讲，在咱本身咱伫咧即个自性法身香有性法身香内底咱会当安尼修持咱一定是往上，一定是往上。但是伊往上内底有一个真重要参即个刘正成的即个法号即个运虚啊，参咱咧讲的即个空性即个无我即个空性共款咱一定爱达到着即个虚，若无法度达到着虚即个烟伊是烟是虚无无达到虚无，它是不可能会往上，伊是无可能往上。唔好认为讲咱的自性咱都受经书一指咱都迄知影咱自性伫咧倒位，唔免修就有法度去，真歹势啦若有法度去哩，咱就袂乱啦，敢是安尼？咱是安顶悬落来所以伊本来就是会去哩乱，但是因为咱讲无明，咱的无明，咱的落达，才使咱本身咱的性自性向下沉沦，向下沉沦。所以要安怎修到即个虚无要安怎修即个烟道，要安怎修即个虚无对咱来讲是一个真重要。也就是讲，在烟道内底，在虚无内底伊也是按咱的即个自性内底落去做即个开端，做即个起修做即个开端，做即个起修所有的即个法内底不管是讲咱咧讲的即个经法48000法门也好，也是讲咱咧讲即个无常法即个咒语咒法内底拢是按咱的即个心，拢是按咱的即个心来做的即个上大即个作用会当了解即点对咱修持真真正正要落功夫之处迄个帮助才大若无咱敢若伫咧即个伫咧即个身内底，伫咧即个理内底甚至是伫咧即个道理内底，咱咧研究已经讲很多跳脱不了。一旦有法度跳脱，不
不管是按倒一个点跳波，头拄仔讲过吼，刘正成参即个王凤仪吼，两个人无共款的即个想法，也无共款的即个方法角度内底就去想，吼，但是会当达到共款的即个成分的即个道理，吼，所以毋是即个道理方法无共的差别，是咱的心的差别。啊！一旦咱的心真真正正，咱的心会当达到着虚无贯通，以天道真理来相融合的时，实际上所有一切的即个经典物件，咱来看，咱会感觉真清楚，咱会感觉真清楚。啊，这才是咱伫咧修持内底，咱爱找的即个落手即个根本的所在。好，时间超过10分钟了，我们就下课了。